不论舞台还是综艺，我都尽力呈现完美一面，隐藏起背后的努力和汗水。越想全力以赴，就越会感觉脆弱无助。努力追求完美，也会偶尔事与愿违。和敏感的自己告别吧，雅漾零号修护霜，改善敏感，修护肌肤，遇强则更强，用专业守护敏感，用修护强韧于内，成就自信，挥别压力。雅漾零号修护霜 ，Battle 高敏肌，修护零压力。